好，各位同修，我们继续再来跟大家介绍四念处的禅修方法。四念处的禅修方法，所有的众生，除了解脱者之外，所有的众生都在寻找解脱之路。所有的众生都在寻找出离苦海的方法。不管你有没有加入宗教，不管你有没有信仰，每个众生都在寻找解脱之路。有的人拼命工作，有的人拼命赚钱，有的人热衷于从事政治活动，有的人热衷于从事自己理念的实践。不要忘了，这些都是在找寻解脱之路。你慢慢深入去了解，你就会知道，就算你在养儿育女，那也是在找寻出离苦海的方法。有的人他热衷于积蓄很多的金银财宝，那也是在找寻解脱之路啊。因为众生只要他还没有来到究竟解脱之前，众生内心世界一定有苦、有不安、有烦恼、有贪心、有嗔心、有无明。当一个人他还没有真正来到大安心、大自在之前，他内心一定有苦、有不安，他一定会透过各种方式来找寻他认为的安心之路。所以不要以为说世间人或是在家居士，世间人他们就没有在找解脱，错了。包括身为总统还是一样，他一样是在找寻他的解脱之路。只是一般人非常不容易区分出来什么叫做真正的苦海，以及这些苦海真正形成的原因是什么，一般人没办法清楚的了解。就算你得一个博士或是两个博士学位，你还是一样没办法正确而清楚的认识这个苦海的形成原因来自哪里。所以绝大多数的人都在世间法里面打滚而不知道，他要出离苦海，他想要找寻出世间法，但是他一直寻寻觅觅在找寻的却都是在世间法里面打滚，他仍然不知道。只是他打拼奋斗了一段期间之后，发现他内心里面还是有很多的苦、很多的不安、很多的烦恼，这时候他又会继续在寻寻觅觅。
所以我们要清楚地分辨出来，什么叫做世间法，什么叫做出世间法，那是不容易，但是却是非常重要。一般人很难有这样的智慧，能够分辨出什么叫做世间法，什么叫做出世间法。而我们跟大家讲过的整个解脱道的课程，那就是让大家清楚地了解什么叫做世间法，什么叫做出世间法，这样我们的生命才不会浪费在世间法里面打滚，才不会浪费在支流末节上面打滚而不知道。所以以前有跟大家讲过，半年的文思课程可以让你减少10年、20年以上的盲目摸索。再来，就算你进入宗教团体，进入修行团体，不管是任何宗教，不要忘了，每一个宗教、每一个宗派一样，都是要找解脱啊。每一个宗教他们一样啊，不管是迷信型或是信仰型，一样都是在找解脱啊。问题是很少很少有人，很少能够清楚地分辨出来什么叫做方便法，什么叫做究竟法。而每个宗派、每个宗教师几乎都会跟你强调，他们的宗教、他们的宗派、他们的法门是最好、最高、最快速。这个在《阿含经》里面有列出来的《格拉玛经》里面都有清楚的叙述啊。几乎每个宗教师、每个宗派都会强调他们的是最好、最高、最快。而因为有这么多热情的宗教师在弘扬各种不同的法门，让众生也疲于奔命啊。一个法门学了之后没多久，又觉得还是苦啊，还是不安啊，然后又在寻寻觅觅啊。有的在一个团体里面一待就是10年、20年，但是还是苦啊，还是不安啊。因为很多人、很多众教师，他们很难分辨出什么叫做究竟法，什么叫做方便法。而他们一样都会跟你强调，这是最究竟，这是究竟法。空海为传没有意识要落入那些见证，我也不想跟大家强调我们所跟大家讲的这个试炼处的禅修方法，哦，这就是最好、最高、最快、最安全、最高、最好。因为这种话大家听过太多了，我们只是如实的呈现一条本身走过来觉得说真的是相当好的一条解脱之路，而且也是佛陀他们所走过的最安全的快速道路。我们只是把它毫无保留的呈现出来跟大家来分享。那至于是不是真的非常的殊胜、非常的难得呢？我希望大家不是用信仰层面的就信以为真，不要这样。我希望大家能够拿出科学家的求真求证的精神来检验、来求证。修行不要马虎啊，你马虎的话就是对不起自己啊。
佛陀从来不希望大家停留在信仰，只是这样盲目的相信，不希望这样啊。佛陀都是鼓励大家，你要实修实证，你真正证悟到才算。因为唯有你自己吃到东西吃饱了，你的肚子才会饱，唯有你自己真正喝到甘露水，你的口渴才会消失，才会窒息。所以佛陀的讲的法是不是非常的好，非常的高？也唯有你真的亲证道才算，也唯有你真的亲证道，你内心的苦、内心的不安才会真的止息下来。所以法门的好不好、究竟不究竟，不是从某部经典上面来看，也不是某位大师一直强调然后就信以为真，不是这样的。真正的究竟法就是能够让你感受到很实用，你一天的闻思、一天的用功就有一天的效果，你一个月的用功、半年的用功就有半年的成长跟改变。真正的究竟法能够让你内心的痛苦不安会渐渐的消失，那都是可以检验的。如果你学了某个方法、某个法门，经过半年、一年，或是经过两年，你还没有觉得说让你有很大的改变、很大的法喜的话，那你要重新检讨。尤其是五年、十年，你还没有能够感受到安心自在、法喜充满的话，那要重新评估。不要忘了，大家的目标是为解脱而来，你不是要成为宗教的信徒，你不是要成为宗派的信徒啊！大家是要为解脱而来，佛道无上誓愿成，学佛就是为解脱而来啊！所以大家要一步一脚印的去做、去走、去做，拿出科学家的求真求证的精神来检验、来实验、来实修实证，你才会知道空海所跟大家介绍的这一条解脱之路是不是真的安稳又快速，是不是真的究竟。也唯有你实修实证，你才能够证明。不用空海多赘言，好，我们现在就来跟大家进一步分享四念处的修行方法。四念处的修行方法在南传地区来讲，他们是最重视的法门，也可以说今天的泰国、缅甸、斯里兰卡、南传地区，他们的修行方法的核心就是四念处。但在北传地区，对这个经、对这个修行法门却是很陌生啊，很忽略啊。到最近这十几年来，南北传佛教的交流才渐渐有人知道四念处的修行方法。空海是在1989年就到泰国去参访、去研习这些四念处的修行方法。那之前呢，在研究所的时候，也就是深入原始佛法跟四念处。
所以是经过二三十年的闻思修正，然后发现佛陀所走过的这条解脱之路真的非常的殊胜，我得到了很多宝，所以毫无保留的把它呈现出来跟大家来分享。那我们所要跟大家讲的不是讲一些头脑的观念之见，而是真的可修可证可达，所以以下要讲的请大家仔细的听，听了之后你要认真的去做、哦、好。在北传的四阿含里面，中阿含的九十八经就是念处经，南传在长部里面有大念处经，我们北传在杂含也有，但是不是很完整，在中阿含的念处经，中阿含的九十八经念处经，这一经非常的完整，相当好，请大家多珍惜这一经的开示。只要你按照念处经里面所跟我们讲的四念处的方法逐步的去修去做的话，佛陀跟我们开了支票啊，也就跟大家保证啊，七年呢，你至少能够证到三果。如果因缘具足的话，您很有可能可以证到阿罗汉果。啊，不要以为说啊，证阿罗汉那是不了义了，那是小乘的，那是自了汉。那都是错误的观念之见，把那些通通放下、哦、因为佛陀本身就是这样走过这一条四念处而成佛成道啊。我们现在就来跟大家分享这些经文、哦、如果你有经文的话可以拿出来看，没有的话我们念过然后再来跟大家讲解怎么样实际去体悟去做、哦、在这本阿含解脱道次第里面是196页哈，念处经。好，世尊告诸比丘，有一道净众生，度忧畏，灭苦恼，断啼哭，得正法，为四念处。若有过去诸如来无所着等正觉悉断五盖心慧慧累，立心正住于四念处，修七觉之得觉无上正尽之觉。若有未来诸如来无所着等正觉悉断五盖心慧慧累，立心正住于四念处，修七觉之得觉无上正尽之觉。我今现在如来无所着等正觉，我亦断五盖心慧慧累，立心正住于四念处，修七觉之得觉无上正尽之觉。你看哦，光是第一段就非常的精彩啊，佛陀第一段就开宗明义的跟我们讲啊，有一道，有一条解脱道路啊。这一条解脱道路能够怎么样呢？净众生，把众生内心的贪嗔痴污垢都净化掉啊，洗涤掉啊。度忧畏，你的忧悲苦恼、你的畏惧、你的不安，都可以因为这一条四念处的解脱道路而让你把内心的忧悲苦恼都消除啊，消失啊。断啼哭，就是说你原来在苦海里面的浮浮沉沉种种痛苦、种种烦恼、种种不安，也能够因为你实修四念处的这一条解脱道路而得到解脱自在。内心的苦
内心的不安，那些啼哭呢，都会消失啊。这就是最好的治疗我们心病的药啊。你能够得正法、见法，走在正确的解脱道上，而这一条正确的解脱之路是什么呢？就是四念处。好，佛陀已经很清楚明显地告诉我们四念处的效果。再来呢，他又拿出历史上的那些解脱者来证明。佛陀举的例子是怎么样呢？过去的那些解脱者，他们也是如此的走过这一条四念处的修行方法。未来的那些解脱者，佛陀也很清楚地告诉我们，他们也一定会走过这一条四念处的修行方法。包括佛陀本人，他也清楚地告诉我们，因为这个不是信仰啊，不是道听途说啊。如果我佛陀自己没有走过的话，我怎么能够证明这条路的正确与否呢？所以佛陀很笃定地跟大家讲，我今现在佛陀呢，我也是如此的走过这一条四念处的修行道路，而来到无上正等正觉。这样的说明够清楚了吧？这样的说明足以让大家产生信心了吧？过去的佛、未来佛、现在佛，他们都是很扎扎实实的走过这一条四念处的修行方法，而来到究竟解脱。佛陀不会打妄语，不会开空头支票，所以请大家放心，一步一脚印的跟随着佛陀他们所走过的解脱之路，依循着四念处所跟我们开示的修行方法，一步一脚印的去做，这是最安全、最快速。好，这一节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更精彩的内容，我们下一节会再继续来跟大家来分享。谢谢。